年度偶像王一博，恭喜王一博，恭喜王一博，观众喜爱的男演员奖，王一博，2020年度全能艺人王一博。谢谢你们，我才有了今天。从小到大没有说过一句我爱你们，爸妈我爱你们。一博年纪轻轻就成就了很多年轻人的梦想，那您觉得他为什么可以？在问他为什么可以的时候，我觉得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他为什么不可以？他有天赋，他加入了自己的努力，加入了自己的刻苦。任何一个人的成功都不是某一个因素决定的，是有太多太多的因素。王一博给你看到的时候，他什么东西呢？这小孩的话，他身上有那种劲儿，就是说制作那种劲儿，你知道吗？他是唯一一个在这帮小孩里面没有喊过，就是说我很累啊，就是说我想退出啊，或者说不想干了，从来没有，从来没有。洛杉矶的演员王一博就作为志愿者回到家乡，用实际行动来驰援家乡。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不肯哭一场，爱你破烂的衣裳却敢堵命运的枪，爱你和我那么像缺口都一样。骑马黑马，这褴褛的披风战马，刹那你最卑微的梦，是那黑夜中的无言与怒吼。谁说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？你的很累的时候会想通一些。你红的没作品，骂你的声音更变本加厉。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不肯哭一场，爱你来自于蛮荒，一生不借谁的光，你将造你的城邦在废墟之上。去吧去吧，你最卑微的梦，战马刹那你最孤高的梦，是那黑夜中的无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。